带你抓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立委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议论好，大家好。好，稍后前驻纽大使谢文吉也会加入我们的现场。好，我们先带大家来关心到的就是今天的国际大事，川习两人哦终于见面了。好，为什么用终于呢？因为算是睽违9年，两人再次的见面。好，我们看到川习会在今天早上算是重头戏登场哦，就在人民大会堂。好，微博热搜、百度热搜、今日头条啊，通通是3大热搜，代表全世界跟全中国大陆的民众有多关注哦，我也非常关注哦，所以全程观看直播。好，我们看它的热搜啊，第一名就是习近平举行仪式欢迎川普访华。好，习近平呢，在这个2个人面对面座谈的时候啊，特别有给媒体拍了一段，好，就讲到中美关系稳定是世界的利好，双方合则两利，斗则俱伤，应当做伙伴而不是对手，那互相成就，共同来繁荣。那川普的回应说啊，我跟习近平关系极佳，两人互动融洽，在遇到困难的时候愿意一起合作解决问题。那两国遇到问题也会致电给习近平，或者习近平会致电给川普，迅速解决问题。跟习近平做朋友是他的荣幸。那美中将会前所未有的好关系。好，抱歉，因为我们有这个特别插了一段这个川普跟习近平的对话，我们带大家来听一下。You and I have known each other now for a long time. In fact, the longest relationship of our two countries that any president and president has had. And that's, to me, an honor. We've had a fantastic relationship. We've gotten along. When there were difficulties, we worked it out. I would call you, and you would call me. And whenever we had a problem, people don't know. Whenever we had a problem, we worked that out very quickly. We're going to have a fantastic future together. 好，川习会面大家也关心说，到底在里头讲了多久呢？其实讲的是2个小时15分钟。好，那当然习近平也说啊，美中贸易有了正面的成果。那他说呢，贸易战中啊本来就没有赢家，那双方的贸易关系的本质就在互利共赢。面对分歧跟摩擦时平等协商才是唯一正确的选择。那昨天美中双方的经贸团队有达成了整体平衡正面的成果，对两国的老百姓还有对世界来说都是好消息。好，那这2人啊，在2个小时15分钟谈完之后，有进行一场午宴。那接着在下午的时候到了天坛这边但是在天坛这边的时候，因为里头啊，新华社有讲到说，好像谈到了台湾问题。好，那当然就有记者马上在天台就问了习近平跟川普这会谈的进展。那确实就有川普回答说，It's great 太棒了，而且还说中国很美来形容跟习近平之间的对话。好，但呢讲到台湾问题，则是转头就离开了好，那刚刚呢一轮看到了最新的画面是他们也已经参访完了天坛，大概花半小时的时间但是川普脸上略显疲态可能是有一点时差的关系，有一点累啦好，那我们也看到这个川习会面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场合。好，超过2个小时的时间，那跟川普一起访中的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还有辉达执行长黄仁勋最后一刻才登基的黄仁勋等10余名的美国商界代表，在工作人员引导之下，一度有进到会场的里头。好，那当然习近平有讲啦，中国开放的大门只会越开越大，也欢迎美国加强互利合作。好，那川普则说，你看我亲邀了全球前30强的 CEO 出席那而且坚持只要各公司的第一把交椅。好，所以这一群的顶尖人才也期待跟中国发展互惠的贸易与生意。好，果然啊是一个商人出身的总统很多都在谈贸易跟生意。那黄仁勋跟马斯克是要接美中贸易的任务吗？好，有人的讨论是这样，因为一度进到了会场。那我们要关心一下这一次他们迎接这个川普接机的阵仗其实川普昨天就已经到达北京了。好，我们看到他们的这个接机阵仗包含中国国家副主席韩正、美国驻中国大使庞德伟、中国驻美大使谢峰，以及中国外交部常务副部长
马昭旭都在机场接机。那就有人对比跟9年前2017年的那一次相比，当时2017年只有国务的委员杨洁篪接机，那随后习近平是在故宫高规格的接待。有人觉得这一次的接机排场比较大吼。好，那当然白宫这边也释出了中国官方接待川普排场一段30秒的影片。那大家看一下这段30秒影片来得非常快，那当然就是要展现说这个中方带这个川普之道非常的周到，而且这个排场也都非常的华丽阵容之华，你看马上就剪出来了。好，那当然这接机规格好像看起来超过9年前那当然有人就讨论为何要给足川普面子呢？那当然有说有2个原因，一个是中国有着热情跟友善周到的待客之道。那另外一个分析是中国希望通过给足川普面子来换取里子。好，那2025年川普发起了全球贸易战争这个中国是唯一敢正面的对等反制美国的国家，那也成功迫使川普同意跟中国达成了贸易战停火1年的协议。因此有人说对嘛，因为川普最喜欢要面子给了面子之后，后续的谈判就好谈了。好，那习近平是不是给川普第一份礼物呢？现在路透有一些报道说，中国延长超过100家美牛出口的许可。那川习会后有经贸亮点吗？陆官媒说，接下来1个月美企的高管访陆不断。好，原因是为6月22号在北京开幕的第4届链博会。那我们要看看其实也有老外就是在中国的美国人，他说了川普说要学中国，我们来听一下。我听说我们特朗普总统正在去北京的路上，现在，还有一帮美国领导们都去，我想跟他们说，包括我们总统，对他们说3个字：到了中国，3个字，好好听。如果能向中国学习，如果能了解对方，我觉得咱们世界会变得特别好。他中文讲得非常好好，我们先问邱毅委员今天的川习会。今天有好多的细节，真的应该要好好的深入观察。第一个，相对于9年前，这一次接机的规格、招待的规格都比9年前要高。刚才一轮说了，接机的这次是副主席韩正，相对于9年前是杨洁篪，可以说是高了1级。更重要的是这一次对于整个空军1号专机里面，这个美国的川普团里面的成员，还有大小之别的顺序，是经过了精致的研究。大家如果发现下旋梯的时候是川普在前面，他第一个，你记不记得排第2跟第3的是谁？是川普的老二，他的2儿子 Eric 夫妻。那么 Lady First， 所以他的太太劳拉在前面。大家听了 Eric 的名字可能不熟悉，除非像我这个在业界混过的，我们就知道 Eric 其实才是川普真真正正的接班人。现在川普的集团，不管是高尔夫球场，或者饭店，或者是他的娱乐场，川普大厦，都是由 Eric 在负责。Eric 在这一次川普选总统，他担任他的财务长，而他的老婆劳拉更厉害，他是负责共和党的整个组织的工作，所以这2个人才是川普未来准备让他接班的。而至于老大，大家熟悉的这个小唐纳德，小唐纳德因为太高调了，完全不受控。那老三呢？老三巴伦就长得很帅，200多公分那个巴伦。巴伦基本上年纪太轻，还没有到可以上台面的阶段。所以这一次是第一次川普让 Eric 能够上了台面亮相。你注意Eric 后面紧跟着他的是谁？马斯克。马斯克实在太厉害了，他也知道押宝要押在谁的身上，然后下了旋梯，不是跟韩正照相吗？你看看
马斯克紧紧连着那个有小络腮胡的那个就是 Eric， 所以他紧紧连着 Eric， 然后下面才是谁？下面才是卢比欧，然后卢比欧的后面再隔两个才是黄仁勋，而中间有一个是 Eric 的好朋友，就是拉里·芬克，也就是大家熟悉的贝莱德公司的总裁。川普讲了，他带来这个商贸的大团或者叫天团，都要1把手、2把手、3把手，他还不要。那一开始因为不准备谈这个 AI 晶片的问题，所以没有把黄仁勋摆进来。那后来发现黄仁勋竟然没有在天团里面，川普才临阵，让黄仁勋赶到阿拉斯加，坐上了空军1号。可以说是最后一个上空军1号的，可是黄仁勋在整个天团里面的排名，他仍然是在前列的，所以证明了黄仁勋未来他的地位仍然非常的重要。川普在上飞机之前，他明白的讲，他说这一次的重点是经贸，他认为现在中东的媒体谈了很多，说会伊朗换台湾，但是依川普的说法，他心里所想的应该是经贸换台湾。那么到底有没有谈到具体的台湾的问题，我们现在还不知道，因为双方之间的新闻稿都还没有出来。是，但是这一次的会谈非常重要。最后一句话，郑丽文看了这一次的接待，一定非常的高兴。为什么？因为他们川习会的地点在人民大会堂的东大厅，东大厅大家很熟这个名字吧？就是郑丽文跟习近平见面，就在东大厅，所以东大厅的规格大家可想而知了，也可以想象郑丽文受到的礼遇之高。好，介大使怎么看？我想这一次的峰会两边都希望把这个气氛营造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气氛，是。因为对于这个美国的方面来讲，川普现在在国内的问题很大，而且他在国际上也怎么讲，也陷入了这个两伊战争这个泥淖里面，所以他需要一点好的讯息出来。那所以川普在出发前就是说2个 super powers， 就是说美国是所谓的超级强权，中国也是说超级强权。所以他要让全世界，让美国人民跟全世界人民看他跟另外一个超级强权关系是很好的，因为这2个超级强权加起来的 GDP 超过全世界 GDP 1半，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大的力量啊。那川普会认为说，把跟这个中国大陆关系把它稳定，然后呢互相合作的话，那对内对外对他都有利。所以我觉得川普是。你看他在致辞的时候中国人民伟大，中国是伟大，这个讲了多少个伟大？对，伟大的领导人。对，他讲了非常多个伟大，可见他很重视这一次的去大陆访，而且他把美国现在这些所谓的最重要的企业的领袖都带去了，那会带去绝对不会让他们空手而还。那中国大陆事实上的话，虽然没有说美国很伟大。可是强调说，美中2大国如果能够合作的话，不仅对彼此是好事，对全世界也好事。这样子的情况一讲下来，其实会增强怎么样？全世界对中国大陆发展的信心，以及全世界想要到中国大陆继续投资的投资家的一个信心，因为他们最不希望看到一个怎么没有投资者，没有这些就是说跟你做生意会希望你的国家是一个什么陷入动乱的，所以习近平讲的是确实如果说是斗则2败俱伤，所以大陆当然也要营造一个合作的，而且事实上的话，虽然美国方面跟中国大陆方面，美国对中国大陆老早不宣而战了，已经打了好多年了，而且中国大陆也没有屈居下风。我说打着好讲经贸战。这个科技战，还有这个金融战，中国大陆是怎么样一路往前冲所以中国大陆并不畏惧战争，可是呢，
他要把这个气氛还是要维持的好。这个对大陆这个继续的跟全世界交往，跟继续经济的进展是只有帮助，是没有害处的。好，将军怎么看？这次川普到中国大陆去访问，我认为要有3高。第一个是高紧凑，你看他13号晚上到达，14号马上就建制会谈，15号就打道回府，立刻走人，那么快啊，才1天半呢，而且都是知道这个有时差的，有12个小时的时差啊，这一个在美东，一个在这个亚洲，那这样子难得来一次，怎么还那么快就要走？就是我们讲到这个就是一个旋风式。表示它的重要性，要不然的话，那可以不要来嘛，你才来18个小时，这个旋风式，那干脆就不要来啊，因为它的重要性够，重要性高才会有这方面的时间的紧凑性，所以是高紧凑。第二个，我认为是高规格，世界各国元首到中国大陆访问，不是随便上天坛的，不是你看那个美国总统来，不是每一个总统都到天坛去走一下，川普上去，对，是这样，到故宫去，这次到天坛去，天坛以前是帝王祭天的地方。那换下这是最高的规格了，那什么上万里长城那都不算什么，那再去万里长城太多了。换下这个重要性来了，这个高规格表示中国大陆非常非常重视川普去访问，所以这是高。第3个我认为是高瞩目，因为他带了那么大的这些工商这个企业团体、商业团体，这经济的重要性出来了。美国在现在非常重视它的经贸发展，因为美国国债高了嘛，39兆的国债，它是包袱重不重？他还在这个一直很烦恼的他的贸易逆差，比如在去年2025年贸易逆差1兆200亿美元的贸易逆差，没有办法，这个打不掉，这怎么办？那中国大陆是个大市场，14亿人口，而且最近它的经济已经起来，这个消费力量、消费的力道，它这可能就要抢。比如说粮食，为什么大豆要开口就要希望中国大陆买2500万公吨的大豆，向美国买，那这个整个大豆荒可解决市场。刚才还讲到牛肉市场嘛，那我们现在讲的这个市场大，美国不得不重视，其他的市场小。那波音公司中国大陆一下定10年500辆500架，我们讲那不是其他国家大概20-30架就已经感觉到很吃力，因为市场上没那么大。大陆一年有加以8亿人次的这个航空运输量。那是8亿人次啊，不是8000万或者多少，那就知道原来市场很大，就需要那么大的航空飞机。那个刚好美国这个波音最近几年的营运状况不好，那只好找这个替代市场，就是找中国大陆。所以从3高来看的话，这是这个美国总统川普在这一方面，在这非常重视中国大陆在经济上、在贸易上。或者在区域安全上面的重要性。好，重视中国大陆的另外一个想法就是也有求于中国大陆。对，好，那当然呢，现在看起来跟9年前美中的关系真的有一些微妙的改变了。好，我们休息一下，回来继续谈。我们刚刚也讲到，其实这次川习会蛮多细节的，那也包含的是这一次这美国的战争部长赫格塞斯也随行。好，观众朋友你知道吗？其实这蛮罕见的，因为54年来第一次有这个国防部长随行跟美国的团体到了中国。上一次是在1972年的时候，当时是尼克森访中的时候有带国防部长，那后来访中的美国总统都没有，所以这次别说是蛮罕见的好，那这个赫格塞斯习近平你看到他们也有相互的握手，那他是跟着川普一同搭空军1号专机到北京。那现在呢，也看到回顾2017年北京川习会时，当时的中央军事委员会联合参谋部的参谋长李作成是唯一在场的解放军将领。好，那这一次赫格塞斯去的时候那当然就有一些专家讨论说北京可能就会安排他们的国防部长董军来参与川习会之间的会谈。那消息人士说，董军跟赫格塞斯也可能在川习会的场边举行一个独立的双边谈判。好，那我们也看到这位资深研究员说核武问题也可能就会在讨论的范围。毕竟中国近年日益扩张核武，那也成为了美国重要的战略担忧，程度不亚于对俄罗斯核威胁的警惕。
所以真的会谈核武吗？好，我们看到川普有拟抛新核协议来框限美中俄。好，据传呢，川普将在这个峰会期间对中国还有俄罗斯提出一项新的核武协议构想，希望这3国能够共同签署一个限制核武库规模的协议，要降低全球核武竞赛的风险。好，不过我们之前也曾经谈论过，中国都一直说你怎么可以现在就把我当威胁呢？我都没有做什么有这样子的这个讯息。但目前我们就看到了这个卢比欧。好，因为呢，他这次也到了中国过去他当参议员的时候是被中国制裁的好，那当然他也说希望能在访华期间说服中国，让中国因此施压伊朗，最终让伊朗能停止继续在波斯湾的举措。好，但川普前几天不是才讲吗？不会在川习会上面谈伊朗问题所以也让不少人觉得有一些问号。好，那美国的前副国务卿康贝尔则说除了经济考量，其实中国从观察美国的经验当中也学到，要避免谨慎卷入中东的事务。因此，面对美方提出对伊朗施加决定性压力的要求，北京很有可能就会拒绝。那现在这2国的元首交锋，到底谁占上空呢？纽时说当习近平在北京接待美国总统时，他将拥有另一张有力的王牌，就是伊朗战争。好，那北京清华大学的这位著名经济学家李道葵则说，伊朗问题实际上对中国是有帮助的。那中国对德黑兰握有重要的经济杠杆，那北京可能愿意运用这些影响力来追求他更重视的目标。好，所以有人就觉得伊朗战争在这个美中的关系上面也是蛮微妙的。那当然，除了伊朗战争，台湾这件事情也一直被讨论嘛。好，但是纽时这边的报道认为说其实重要课题不是台湾他们直接的挑战有可能还是伊朗战争，因为会使得美中纠葛更深。那即美国短期之内必须要依赖中国稀土，才能重新的补充军火库存。好，所以这个接下来整个战事美伊到底会不会停止可能也跟中国牵动稀土有关。那我们最后看到卢比欧除了这一次呢，他原本是没有办法去到中国，大家就一直在讨论说，那中国怎么让他进去呢？我们看到其实有福斯新闻的主持人汉尼在之前就曾经问过卢比欧说你认为中国是我们最大的地缘政治对手吗？卢比欧说是这既是我们面对的最大地缘政治的挑战，也是我们必须妥善处理的重要关系。他说，为了避免战争，维护世界和平跟稳定，我们必须妥善处理这些冲突。好，那到底卢比欧怎么进去中国的其实有发现，中国这边把他的姓改了从卢变成鲁鲁夫的鲁，仿中了好，那当然就是说为这件事情来做解套啦，蛮有趣的。好，但是卢比欧在空军1号上面穿的衣服也颇有趣的你看到他这张衣服，这个衣服像谁？就是当时委内瑞拉总统马杜洛不是他也被抓之后穿的衣服是一模一样。好，那当然就被贴出来了那当然这个呢就会被中国大陆的网友说你根本就在对我们中国挑衅。还有人说这个是一定要想办法来怨对回来好，那现在这整件事情呢，川习会旁边还会有一些幕后的花絮啦。那我们当然还是关心到赫格塞斯访中。好，那这当然也有重要的这个正式讯号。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当然这是算是比较少见的例子那因为双方是为了友好，那见这些事情谈事情要谈成一些事情。那么把国防部长带去，我觉得基本上也是要解决一些可能或者已经现存的这些冲突的问题。双方先把这个线结起来。你说外交关系里面什么经贸什么这个邦交这个的层次跟它的敏感度都低于军事外交。军事外交是国与国交往之间最高层次的、最敏感的区域。所以我觉得他这次一下上纲到这么高那我觉得是去解决问题的，而不是去怎么讲呢？不晓得是谁主动，那不过有一个议题绝对是跑不掉的。川普事实上公开讲，他说我这次到这个北京去会跟习近平主席谈美国对台军售的问题。所以这个对台军售主管的话，基本上就是 Hexas，他主管这种军售的。虽然美国的军售其实是这样。
美国的军售大部分在谈的时候都是国防部在谈，可是最后你知道谁决定？最后是国务院决定，国务院有否决权。这是美国就变成就是说，跟中国大陆常常讲的就是说党指挥枪，也就是说所有的军事作为必须要符合政治的原则。那谁掌握对外的政治？国务院。可是呢，问题就是现在川普的政府上其实不管是国务院有权，还是这个战争部有权，还是有权我觉得那种传统的想法，我都不认为不足为训，只有川普一个人有权。那我觉得这个军售问题可能他牵涉比较多那他就叫 Hexas 也去，那顺便可以跟中国大陆的军方像董军他的对手来交换一下意见。不过这个美国这个是属于战争部，可是就美国的分工的话，他的真的所谓的军政，他这个作战指挥各方面参谋总长联席会议权力应该是更大。不过在川普的这个整个的这个现在的美国政府架构上，这些都不见得是真的不过我觉得这次赫克塞斯他有一个绝对跑不掉的一个任务，就是要跟大陆方面谈对台军售。这是川普已经公开说明了，对，所以呢也就变成就是说这个对台湾的影响蛮大的因为大概在谈台湾议题上面的话，那么有3个绝对是会谈的。第一个就是中国大陆要求美国方面直接这个在这个叙事上面用反对台独，而不是不支持。第二就是要美国方面那么要支持两岸以渐进的方式和平统一。这个是一个大陆提出来的一个所谓，就跟中生在人民日报讲的，就是说中美关系已经回不到过去了，可是要创造更美好的未来。什么叫更美好的未来？中国大陆把标准就往上提了，那所以这是一个新的一个阶段的开始，所以很值得我们关注。对，确实到底谈到什么样的程度？因为目前我们只看到习近平有新华社这边有报道说，但包含是台独跟台海和平是水火不容。那当然后续有什么样子的发酵，我们还是关注。邱毅委员，这张电磁墙非常的好，它中间存在了许多谈判上的中美谈判上面的玄机。川普的底下有2个一文一武，是反中反华最严重的2号人物。赫格塞斯，文的人叫卢比欧，武的人就是赫格塞斯。那这个电磁墙正好前后把这2个都包含进来了。先来谈赫格塞斯。赫格塞斯其实本来对中国的了解不多，他甚至对军队的事情他了解也不多。那对武器呢，他更是外行中的外行。可是他时来运转，他做了国防部长，现在叫战争部长。这一次把他带来，当然是中国大陆安排一个对口单位，就是中国大陆的国防部长董军。他们2个人一定会进行这个川习会场外的双边会谈。我很同意刚才大使一语道破，赫格塞斯这一次最重要的任务就是要谈美国对台军售的问题。因为现在有140亿美元的美国对台军售还搁置在川普白宫的桌子上面，还没有处理。因为加上这140亿美元，才会有台湾所谓的8000亿台币否则8000亿台币就没有任何的意义了。而这140亿台币140亿美元呢，依照1982年雷根给台湾的6项保证里面说，美国要给台湾军售，一定呢不需要跟北京先知会，先知会。可是你不要忘了川普上飞机之前，记者问他怎么讲的，他说这个问题他要跟习近平好好的谈一谈。很明显的，他已经踩了这一个雷根6项保证的红线啦。那委员，那卢比欧呢？接着卢比欧的问题卢比欧跟王毅在这段时间处得非常的好，卢比欧能够解套，能够以一个被中国大陆制裁2次的一个被视为典型的反华人士，
他仍然能够获取。王毅是功不可没，他基本上的解释，除了把译名改掉以外，最重要的是，以前反华的言论是参议员卢比欧讲的，但是现在这个叫做国务卿卢比欧，国务卿卢比欧已经跟参议员卢比欧大为不同。啊，换身份了啦。好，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一次，川普带到战争部长赫格塞斯，我认为他是有3个议题要去跟中国大陆谈。第一个一定是军售问题，对台军售。对，因为中国大陆会要求按照817公报，但是美国有美国的看法，美国对台湾有6项保证，然后这样来谈的话，到底要怎么样去解决这个地方817公报跟6项保证是有矛盾的地方，而且非常的明显。这时候要谈要怎么样来解决军售的问题，所以这个是台湾最值得关注的就是军售问题。第二个，南海的议题，因为南海的菲律宾跟美国之间的美菲肩并肩演习啊，4月20号到5月8号刚落幕，刚好是针对的就是南海问题，也对巴士海峡。那这方面，美国有他的看法，因为他有跟这个肩并肩啊，行之有年。那这一次的日本又加入，还派了1400位的那个海上自卫队来参演。换讲这一方面，美国对菲律宾的这方面的支持，然后菲律宾在南海这一方面有不平静，这些相关的这些动作，可能因为南海扯到之间军事上面的这种，我们讲到之间的互动，所以我认为这个南海的议题也会来谈到。第3个，我认为核武的问题，我认为不是数量的问题。中国大陆数量是500个，但是美国将近5000个单位的核武数量，所以我认为不会去探讨数量，而是关心中国大陆核武发展的速度，不是数量，是速度。因为中国大陆在干地窖式的，还有将来的轰20出来变成投掷核武的重要的空中战略投掷工具，这些是美国所要关切的。因为这个慢慢会壮大，是不是要两国之间是不是要有一个机制对核武的管控，要及早要有一个方式来沟通，那是这个，而不是说要限制中国大陆的数量。然后中国大陆现在已经蓬勃起来，这些盖了那么多的我们叫地窖式的核子发射井，那对它做限制，我认为目前还没有到达这个地步。所以我认为走区域安全，还有整个世界的格局，还尤其是两岸，我认为第一个最重要的是军售。那军售的问题，我认为对我们台湾来看，这方面的射线呢，尤其是还会3个射线，这个更尖端的，比如说 F-35它不会卖，我判断会持续下去。第二个，在攻击性的这一方面，美国也会设限，它也不卖。第3个，延迟交货，反正我继续延迟交货对台湾，我们的钱都付了，但对不起，你拿到之后啊，还有3年5年才能够拿到这些货，先付钱，然后在后面呢再做拖延。所以拖延战术可能也是美国对台的一个限制。好，不过两大国这互相的接触哦，也是印证了一句话：知己知彼哦，才能百战百胜哦。对双方来说都是这样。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川普访中是件大事，但莫忘哦，现在美伊之间哦还是持续一个僵局哦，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个时候，中国邮轮成功通过了赫姆兹海峡。好，那当然川习会进行之际哦，大家也关注在赫姆兹海峡的状态哦，有一艘载有200万桶原油的中国邮轮远花湖号哦，在受困赫姆兹2个月后，13号。通过了赫姆兹海峡前往阿曼湾，最终航向了中国的舟山。那现在赫姆兹的运量暴跌95%那说伊拉克还有巴基斯坦是有传出说绕过了美方。跟伊朗这边达成了通行的协议，这是路透社做的相关报道，那就是凸显出德黑兰当局正在强化控制赫姆兹海峡能源流动的能力。纽时现在也说赫姆兹海峡之争让安全通行成为了一场赌博因为伊朗跟美国都在赫姆兹海峡部分地区跟周边进行了控制权，那因此确保商船即使是跟伊朗没有关联的商船的
安全通行仍然不透明，而且困难重重。所以可以看到海事的情报专家就分析说，这个地区的船只其实越来越多是在航行时不传输他们的位置讯号，好，就是希望能确保正常情况下水域安全的关键讯息。那就也就代表伊朗现在还是能决定谁能过海峡，他还是把这样子的海峡的这个掌握在手上。好，那目前这访问中国前夕，其实川普有再度的威胁伊朗。所以如果没有办法达成协议，我们就会迎来毁灭性的后果。那赫格塞斯则是讨论到说，如果总统认为有必要，我们就会拥有采取行动一切必要的权限，而且无需国会授权就可以重启对伊朗的军事打击行动。好，那当然被认为还是在放狠话居多啦。那美国议员有引述一份国防部的报告说，华盛顿在伊朗战争当中其实损失蛮多架飞机的。这是美国资深国会议员有说，根据美国国防出版物的报道说，228开始跟伊朗交战，损失的是39架飞机。那赫斯特五角大厦到底有没有计算过这些飞机保留的成本？那这位赫斯特就是他们的首席财务官就说确实里头有一些费用，但是他用书面的方式来回复这个参议员，好说具体说明这费用是多少，因为你可以想象飞机维修的费用很难计算。好，但问题是现在美军打的这个708落，伊朗这边究竟如何有美国内部秘密的评估说其实伊朗的飞弹真正的实力是多少？也就是呢，因为川普常常对外宣称嘛，说伊朗的军力已经遭到毁灭性打击，但是有外媒披露说伊朗其实仍然保留70%的飞弹库存，还有机动发射车。那在关键路径赫姆兹海峡的沿岸，还有33个飞弹据点当中，有30个已经恢复运作了，随时可以威胁美国的军舰跟全球的邮轮。好，不知道这种报告看在川普眼里会不会就 shooking 呢？好，那当然现在这场冲突也说最后表明了，就是尽管遭受到压倒性的轰炸，伊朗的地下飞弹战略仍然是保持着反击能力。那伊朗的战略之所以成功，不是因为他们坚不可摧，而是因为他们有多层冗余的设计，那快速的工程修复，还有在地下设施多个省份的地理分散。好，所以呢，看起来也是有备而来。那我们再看到纽时说美国掌握了情资中国企业密谋要透过第三国秘密出售武器给伊朗。那我们要讨论到的就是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我看到这则报道的时候，我就觉得纳坦雅胡真的蛮卑鄙的他有讲到一句话说，在对伊朗发动军事行动时，秘密的访了阿联酋。好，那他呢就讲了这句话之后马上阿联酋的外交部赶快否认说没有这件事情不存在任何的秘密安排。好，那当然以色列释放当然是想向德黑兰宣示说这些海湾国家实际上都已经选边站了。但是你看到阿联酋多么害怕赶快的否认。那美国媒体说，美国现在淡化了伊朗袭击海湾国，质疑他们到底会不会获得安全保障这也是我们一直讨论的，也是因为这次的战争让很多的国家对美国信任度变得更低。好，我们看到一开始因为川普访中之际，这一艘邮轮成功穿越赫姆兹海峡，引发大家关注。我们先问介大使。我相信这个不是第一艘中国大陆穿越的邮轮应该有蛮多的不过这些就是我觉得就是说这些时机在报道这些新闻的时候我觉得都蛮有选择性的，刻意把这个时间拉在一起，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动机，我觉得现在美国很多媒体其实他们仇视也不是仇视中国大陆，他们比较仇视美国。对，也就是说这样子一件事，就是在破坏川普想要营造出访中成功的一个怎么样，一个整体的一个泡泡一个形象。他说，你看川普到中国大陆被骗他天上讲人家那么多伟大，人家马上就有一艘邮轮跟伊朗讲好就通过了。所以这种我认为这种现在在国际上这个很多报道我们要更深入冷静来看它的目的是哪里那我想这个也不是，这个是美国媒体其实是希望去让川普觉得很尴尬的，也就是说你访中有什么效果，对不对？中国大陆跟伊朗之间的关系那么密切，还有就是说这个有关这个销售武器给中国大陆有公司销售武器给伊朗这些都是
在川普在北京的时候，故意让川普怎么样，觉得很尴尬难看的，就表示说你根本被大陆耍了，哎，你根本就不晓得大陆是怎么样在玩你，就这样情况。所以你看现在这个国际政治本来它就是一个怎么讲，就是一个要保持自己头脑很清醒，看问题的时候，看讯息的时候，然后要有自己的判断。那你看这个内塔尼亚胡多厉害，他要拉人家下水，对啊，就可以立刻，可能他真的是去了，可是问题去的时候，人家那个要请你保密啊，他可能真的是说好我保密，可是这个时机他就立刻故意放这个话，那就是要把这个阿联酋拖下水，那让阿联酋跟伊朗之间的结走得更深，是，越来越远，这符合以色列利益，所以在国际政治上就变成各个领袖他为了自己国家的利益他可以不惜出卖所有跟他交涉的对手。可是纳坦雅胡可怕的地方是他个人利益又大于他的国家利益。对啊，那跟川普不是也蛮像的，国事访问带着儿子去谈生意，所以就是说现在就变成，其实我觉得西方社会还有他们对自己体制的这种过去认为他们是什么金科玉律，他的体制有多好，你现在看到美国的体制好吗？所以体制还是敌不过人治，那要看选对人，再好的体制然后呢，你换了人做，对不对？那个杂货店也可以去做军火，对不对？然后呢，小吃摊可以去做口罩，对，体制还是一样，我们宪法也没变可是所以人的因素很重要，所以我觉得，所以就是说，常常在做比体制的现在来讲的话，我觉得我们大概所有人都越来越清楚了，其实政治的良与还是看人，他基本上他是个人的所有的行为举止还有他的这个团体的行为举止才是影响众人的福祉最重要的。那美国现在这个情况之下，就看到美国宪法没变，制度没变，国家已经变成2个国家了。不过你可以看到整个世界不只是这个访中，还有伊朗的部分，大家还持续关注。我们问将军怎么看？美国这次对伊朗战争，我认为他损失所费不赀，蛮惨重的。他这个损失了39架各式的战机，还不包括被击伤的，比如说 F-35，他被击中过，但他飞机落地，这个不算，因为他飞回来了嘛。比如说他的这个 KC-135空中加油机被打了，好像蜂窝，因为他那个可能是感应爆炸，感应引爆，所以整个钢珠弹整个撒上去。那飞机没有击到发动机或重要的飞操系，所以它也回去落地，但我这个修护一下还可以使用。这个都不要去算，就有损失39架，算相当高了。而且不要忘了，美军住在中东地区，包含科威特、卡达、阿联酋这些228个军事目标被击中。那换成这个对美国来看，是超过在伊拉克在战争这一方面的损失。那美国在这方面，他要不要再继续对伊朗这边有军事行动或用兵？他在这一方面可能要多少蠢度一下。那因为伊朗经过这40多年的经济制裁跟武器禁运，它都地下化。地下化是其次，它最重要在分区分散屯除。那这一分区分散，你炸的目标，美军很困难，到底这个地下的目标有没有摧毁，根本无从判读。你这人造卫星一看，里面的好还是不好，里面炸烂了还是没有炸烂，根本无从查证，太困难了。要不就后续用兵，不知道要用还是不要用，这是最困扰。因为地下化，将来战争一定要为什么？因为精准都是用精准武器哪有不命中目标的？不是 GPS 定位就是北斗定位，一定非常精准的你没有地下化，那你在地面上摆明就是要被摧毁的。那伊朗早就都地下化，所以美军都拿他没办法。那我们现在看的美军，我们看一下以色列多少架飞机被打的？以色列不敢讲，绝对有，但是不能说美军都损失了39架飞机。你说以色列没有吗？有，但是怕影响以色列的军心士气，以及国际对以色列这方面国防军的作战能力的看法，以色列不能说，这是他国家最高机密。那换句话说，这次伊朗战争来看，它是算在战力保存、分区屯除、分散，甚至它的伪装，这欺敌的措施
以达到一定的军事成效。那现在伊朗得到一个什么？控制荷姆斯海峡，变成它的战略水道。它按照跟伊朗之间的关系，以及跟战队在以色列跟美国之间的关系，来选择性的放行。那谁跟他的关系好，他就放行，是不是？现在变成他那个战略筹码。那大家有的时候要听他的，对，听他的，反而要跟美国或以色列保持一点距离，可能放行的机会高，所交的这个我们知道这个过路费要小要少，变成这个状况。所以伊朗注意看它的整个的战略的这种手段呢、是比较灵活的，后面可能一定有高人指点，不光是伊朗的人，可能有国际的这种比较厉害的人士，他知道你要控制哪些东西，你有哪些筹码来好好的运用。最重要还有一个因素是，这个伊朗的面积太大了，164万多平方公里，太大，让美国不知道要怎么样去下手，怎么样才能够让伊朗屈服。因为要让伊朗屈服，要付多大的代价，那美国要承受多大的战损，他都要去考量。所以变成要不第二次用兵，你看川普窜到现在为止，还是采取一个保守的姿态，并没有说现在还在大规模的兵力调动，表示说箭在弦上。我认为没有美国并没有大兵力调动表示美国是走上保守的路线了。对，所以每一场战争要宏观一点看其实是整个全球的战争。好，那邱毅委员怎么看？美国跟伊朗现在在谈判僵局的状态。为什么说谈判僵局？美国提出来的14点停战的协议，但是伊朗认为这14点停战的协议不是停战，也不是和平，是投降。如果伊朗接受了，那伊朗现在执政团队恐怕要成为人民公敌。所以伊朗也提出了5条件说，可是川普认为这5条件它就是垃圾，所以根本把它完全的丢弃。所以双方处于一个谈判的僵局，一旦谈判的僵局一旦形成，就可能出现囚徒困境，双方都可能走向一个死局。所以当然就需要中国大陆来出面。这也是伊朗为什么他的外长要在川习会以前风尘仆仆赶到北京见王毅的主要原因。但是中国大陆可以帮伊朗，因为伊朗是2兆里面的弱者，而且跟中国大陆素有互动，但是他也不能介入过深，因为整个中东现在有3股势力在角力，一个当然就是伊朗什叶派，另外的2个，一个是逊尼派的头沙特，另外一个就是刚才一直谈到的已经脱离了 OPEC 石油输出组织的阿联酋。阿联酋现在已经在它靠亚曼湾的这一个富察伊拉港已经成立了穆尔班石油交易中心。可是3股势力不独有偶，都提出来以人民币作为石油与天然气交易结算货币的工具，以致使得现在在整个石油美元里面，原来最高占96%，都是用美元，现在只剩下52%，而人民币的比例竟然快速的上升到41%，这对于人民币的国际化有非常大正面的效果。对于美元的霸权，那几乎是毁灭式的危机。再加上这一场战争打到现在，到底美国烧了多少钱？美国的战争部赫格塞斯说250亿美元，